8月30号，2019年版第五套人民币将正式发行，50元、20元、10元、1元纸币和1元五角、1角硬币都有很大的变化。新版纸币色彩更加鲜艳，票面设计更有层次和结构感。纸币调整了正面毛泽东头像、装饰团花、横号码、背面主景和正背面面额数字的样式，增加正面左侧装饰纹样，取消正面右侧凹印手感线和背面右下角局部图案，票面年号改为2019年。新版纸币还提升了防伪性能，而且材质更加硬挺，更耐污。